大家好，我是小陈。我们这地方这个天今天是晴起来了，昨天哗哗的下了一天雨，然后我那儿也没去，就在家猫了一天，迷迷糊糊睡了一天的觉。那今天你看出了大太阳，多好的天儿，是不是？那这样的天儿就不能在家睡觉了，走吧，上山采肥菜去吧。这个地方是我老叔给我说了这么个地儿，但是我不确定找的是不是这个地方。走吧，进去看看再说。哎呦，今天来这个地方可好了呀，都是这个样子，你看。你看，都是这个样子，可好了，可好了。这样的菜都可以不用动。还这么多。这样的没有劳模，咔咔取就得。就这样的地方真是漂亮。哎呦啊！这样的地方真是太过瘾了。最喜欢就这样的地方了。那些高的那是放风了，但是有一大些是没有放风的，就比如是这样子的，看到没有？这样的是没有放风的，这样的老爽了，而且还不少呢。你看，你看这样的，这就是没放风的。哎呦，这个得劲啊！哦，这一堆是放风的吧？这样没放风的可以摘，可以采。看那样放风那个咱不要，这样的是好的呀。这样的你说嘎嘎带劲呐！老好了。啥嘎嘎大晴天，这哪大晴天啊？还预报着晴天呢，晴连多云都不是，这雨下了还晴天呢，这是故意来淋我的呀！这也不能走啊，这些菜是怎么走啊？淋就淋去吧。来看看今儿收获吧，今儿收获就可以啊。上午的时候下了一阵雨，我就把雨衣穿上了，得亏带着雨衣，没听天气预报的。现在这个袋子又是已经满了，你看，已经装不上了，包袱可能都不一定能放上。是我这朋友的，我也不知道他咋整的，就是看不见菜呀。
我看吧是遍地是菜，他看遍地是草。不是，今天不知道咋的，看着菜都过去了，就好像没看着一样。没招儿。那你说这是最少一次了，每天也不可能踩这么点儿啊！你说，今天你怎么踩的呀？今天就不知道怎么回事。哎呀，真愁死我了！你这样是怎么整啊？这是最少的一次了，再也没比这再少过来了。你这不让人头疼吗？你说？今天我自己我都不知道怎么回事。哎，这小咬，这些小蚊子。哎，踩着都背不起来了。哎呀，那没招啊！哎呦我去！哦呦我去！跟背个小猪一样，背个小活宝猪一样。这比小猪都厉害呀！走了，回家。我老叔告诉我这个地方是有菜的，你看最起码我这个袋子，你看是不是跟背了个小猪是一样的？那他就看不见，你说怎么整啊？也不是没有，就是有，他就是看不着。咱看是菜吧，他看到处是草，没办法，一点办法都没有。这玩意儿就不要说挣钱不挣钱了，是不是？哎呀，今天这个袋子可重了。那么好了，现在已经下完雨了，到处是蚊子、小咬，可闹心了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我的视频请点赞、转发、关注一下。